Hello，大家好，这次终于有机会到动物园看看小学课本的老虎、狮子、大象和熊猫。这次去的是马来西亚国家动物园，这个国家动物园是由马来西亚动物学会管理，这是一个非政府组织，也是本地的第一个动物园。我去的前几天就提前在网上买了打折票。 我们早早打了车到了动物园柜台，出示身份证换了入场票。如果你是到现场才买票，那么就是原价的。还有还有，生日后的三十天都是免费的哦。当天天气很好，已经连续几天没有下雨，很热，也没有蚊子。在去之前可以提前准备雨伞、手提电风扇、防蚊液。我现场就买了熊猫的帽子遮阳。 还有不要忘记多带点水，因为需要走很多路，里面贩卖的水也比较贵。要提醒大家，吃东西喝水要注意四周围，因为我的帽子不知道什么时候就沾到了鸟大便。早上饲养员刚刚打扫过，干净，也没有米田宫的味道。

Спасибо. 熊猫一共有四只，福娃凤仪、二女儿怡和他们的小女儿森怡。福娃和凤仪是二零零八年奥运会展出的其中两只大熊猫。看看它们以前的样子，和现在很不一样吧。 这个，打黑我吧。对啊，还有 这只很会营业的奶奶级马来熊，会跟我打招呼呢。真的有金项链吗？它在胸口，看嘞，有，看你胸口有嘞。奶奶看胸口啊，有一个圆圈。嗨，嗨。哎。看胸口，看胸口。幺幺。 h e l l 看这马来摩傻憨憨的样子，超级无敌可爱。 指定的投喂点和时间，不可以私自投喂，更不得大声喧哗，吓到动物。这里的企鹅好小一只，而且还那么不爱干净。 在水族馆里不停地走了七分钟，有很多的鱼。这鱼实际看有比手臂还要长。 三十分钟的动物表演，有点悬念，你们自己来看看吧。<noise> 儿童园区内都是一些可可爱爱的小动物，有些还可以和小朋友互动。 整体来说颠覆了对动物园的想象，非常推荐大家到国家动物园走走。动物园内还有好多很可爱的小动物，要亲自看才能体会。本期影片就到这，别忘了订阅和分享，打开小铃铛，谢谢观看。